Hello， 今天带大家到疲惫阿泡吃怡保芽菜鸡。哇，这个鸡你看 bling bling 的。家人们不用特地去到怡保，在 PJ Uptown 也可以吃到老字号怡保芽菜鸡啦。这里吃饭时间都爆满哦，生意西北的好啊，看这里的人潮就知道味道肯定是 best 啦。师傅砍鸡超利落，新鲜菜园鸡新鲜砍，鸡皮滑到发亮，淋上香喷喷秘制酱油，再淋上香油，哇，一次点了三大招牌菜，滑绿绿怡保芽菜鸡。鸡肉很扎实，很好咬，皮也很滑。必点的鲜虾鸡丝河粉，怡保的河粉就是够力滑，汤底也很鲜甜，香喷喷海鲜咖喱面，红红的咖喱汤看起来很开胃，又香又辣，赞到没朋友。芽菜淋上酱油和香油，捞一捞更够味，山水芽菜就是不一样，每一条都肥嘟嘟，还有很多美味小菜。八爪鱼点花生辣椒，新鲜弹牙，大大力爆汁的香菇，海鲜粥师傅很舍得给海鲜，有鱼片、沙冻和虾，香喷喷猪油渣饭，满满的猪油渣巨邪恶。这里也有卖猪肠粉和酿料，酿料的选择很多，鲜料超级饱满，酿羊角豆和酿辣椒，卜卜脆炸鱼卷，肠粉真的很滑，这间小编给100分，超过30种点心任你选。咖啡拉到多多泡才够滑够香，加满满的冰块，跟怡保旧街厂白咖啡一样好喝。正宗怡保早餐这样吃太幸福了。怡保有名的超滑炖蛋，比小编的皮肤还要滑，还有蛋挞。今天就到 PJ Uptown 吃怡保芽菜鸡喽。